众党主席柯文哲向来都是以做自己、直话直说这点吸引不少支持者，也是因为如此做自己的个人风格，让他吸引了不少年轻群众的支持。只是这一点特质呢，就如同一把双面刃，能加分也能扣分。我们今天就来看一下，就是柯P疑似又失言了。柯文哲昨天举行重新开讲的活动，支持者就问他说：“你的交通政策是透过把数据分析，把事故的热点给找出来，但是如果你装太多的摄影机的话，也会造成民众隐私的问题，这中间你要如何权衡呢？”他就说，当年疫情爆发的时候，台北市就有建立出了资料库，出入营业场所都要扫描身份证的条码。他就研究发现说，这个八大行业礼拜六跟礼拜天的生意都不好，他就因此说，台北的男生去酒店都是为了 business， 也就是公事，而不是为了娱乐，因为礼拜六礼拜天要回家假装当男好男人。此番言论也引起了热议，不少人认为他又失言了。国民党的副总统参选人赵少康今天下午的时候，他和侯友宜来拍摄定妆照，会后访问他就被问到柯文哲又失言这一段，赵少康就笑说，柯文哲平常就常常在乱讲话，但是大家都不在乎，因为他已经习以为常了，就是这个个性，因此选民当然喜欢的就喜欢，不喜欢的就不喜欢啊，喜欢的人当然就愿意投他一票，不喜欢的人就不会投他。另外柯文哲的副手吴欣盈今天也被问到了这个问题，他就说，你知道你们主席常常失言嘛，因此别人就说我的闽南话讲的比中文还好，所以你不要再挖洞给我跳了，自己是要负责政见的，这种事情应该问问柯文哲老婆，或是问问他旁边的人，不要来问他。另外八大公事这个说法同样也让网友炸锅了，有人就说柯文哲的老婆陈佩琪在你后面他很火大，另外还有人其实已经见怪不怪习以为常了，他就说柯P怎么又失言了。另外柯文哲其实在同场活动除了失言之外，他也透过蓝白合破局，说自己被民众党设局了。对此民进党的前立委林卓水他也发声了，他就点出柯文哲在活动中提出的五个论点，他就说，柯文哲你一旦豁出去，没想到谎话竟然也可以说的这样肆无忌惮，其中就包含总统副总统登记的第一个周末，蓝绿的候选人各自行程都排得满满满，忙着替党内的小鸡来浮选，柯文哲当天却没有安排行程，而他对外的说法是，不是他没有地方办活动，也不是他没有地方可以去，他可以去的地方很多，但希望大家可以沉淀一下，走出一下蓝白合的阴影，而且他也不赞成像国民党跟民进党那一种花大钱的动员。他认为说自己在空战上面拍的影片，其实在网络上的流量也都比这些国民党跟民进党动员出来的人力还要多，所以他就说民众党没有想过要用这种方式来选举，但是林卓水就不这么认为了，他就说其实不是没想过，而是像他柯文哲也有登上像那些立委参选人蓝鹰小鸡的动员讲台，其实早就安排好了一大堆，只是因为现在蓝白合破局了，现在都临时通知全部都被拒绝掉了，因此也可以看得出来，柯文哲你有时候说真话，有时候说谎话，现在外界也摸不清楚你到底在想什么。以上就本节的推播内容，请订阅、按赞、分享寰宇新闻 YouTube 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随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